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新一期的天使厨房。没有错，我现在人又来到了 Seri Gemangan。不知道为什么，我总感觉我跟这一区的小贩呢特别的有缘。很多向我求助的小贩基本上都是来自这一区的，可能他们比较常分享、常看我的视频吧。那么话说回来，今天向我们求助的小贩呢，他名字叫 Sammy， 他是做夜市的小贩来的。他最主要售卖的食物呢是咖喱鱼头跟椰浆饭。讲到这两样食物，不用想了啦，这一次的导师肯定是 Chef Sugu 了，因为这两样都是他的拿手好菜。那么话说到 Sammy 的状况呢，他所在的咖啡店其实生意是很不错的，但是偏偏啊，就是他没有生意。最糟糕的时候呢，他说他连想要买药吃药的钱都没有。所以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呢，导致他们的生意会一落千丈呢？我们现在就去看看，走吧。Hello， Sammy 姐，哎，你是郑秀文啊？不是、啊，现在炸鸡啊，炸作鸡。你这里主要的是什么？我看好像很多东西这样。咖喱鱼头和黄酒鸡哦。那西罗麦？那西罗麦也是非常重要啦，因为通常啦是我们为主是咖喱鱼头啦。晚上有人吃那西罗麦没？有啊。有啊，啊，他是傍晚啊，那时候应该是五六点、六七点那样子，啊，晚了的时候就是那些夜猫子啊。夜猫子啊，你卖到几点哦？卖到十二点，那些人啊，所以卖到十二点。那你一个人可以准备这样多东西啊？没有办法啦，没有。准备这样多东西，你应该很有生意，很有钱的啊。老实讲，这里的地点是很不错。嗯。问题是人潮，你抓不到那个人潮，抓不到那个人潮，因为人潮是来来去去也是这样子的人，就是同一样的人，每一天就是没有外来客，没有游客这样子。所以也是说人家吃了你的东西，没有变成回头客啦。啊，对对对。好啊，等一下你就准备你拿手的菜色给我们试试看先。好好好。今天我带了大厨来，他最厉害就是这种纳斯伦玛，还有这种咖喱的。OK OK， 可以。你忙先。OK， 谢谢你啊。好。可以，阿冯姐，阿冯，冯啊，这种金凤鱼在雪龙一带呢，几乎是每一个咖啡店都会看到的一个料理了。等下我们就叫这个阿冯来试试看，入乡随俗。阿布肺燥鱼上通拿啦，嚟啊，靓仔，一样嚟一个啊。好。唔可以太辣啊。好。OK。来雪龙一带啊，真的你没有吃过这两样东西啊，就是不要讲你来过雪龙啊，非洲鱼跟上汤拿啦 ，must try one， 对 ，must try 啊，嗯，this one they call 拿啦 ，but we there 啊 ，we call 嘎巴，嘎巴，很嫩啊，煮到刚刚好。
一口下去很浓重的那些花雕酒啊，酒香味一点都。Bro, this is awesome, man. Awesome 啊！试下条鱼先。再拿过一块鱼肚 ，try the stomach. Yeah. And you will know what is quality good or not, lady.How do you feel it? Like a sea one, huh? Very good. Very, very good. 金凤鱼的鱼肚啊，多多少少你怎样净化它在水池的话，你多少有时候你会吃到有一点泥腥味的。当然它是有一点，但是它的酱汁啊，巧妙的把整个的那种土腥味全部盖到完，你完全吃不出了。Unbelievable, man. Yeah.Hey, you come here to teach my wife, you come here to eat first. Hungry, man. Hungry. 有时候我们该塞车什么啊，四五个小时啊，差不多五个小时啊，肚子都饿了。OK, after finish, we doing our job. OK, good. 哇，三蜜姐，现在在煮什么？咖喱鸡，咖喱鸡，一天你要准备多少样菜给那些人吗？都，啊，这样多了，这样子了，六样样啊，六七样这样子了，七样。那你准备这样多，你卖得完没？意思啦，看了假期就比较好卖了，每天都要玩，因为我每天都要去巴萨选新鲜的鸡肉，要选新鲜的鸡腿，还有那个鸡腿鸡。鸡腿要鸡，鸡二肚全部要自己选过才够大，不然这个不够大。所以新鲜就是它最大的坚持。啊。这样你，包括煮咖喱鱼头、黄酒鸡、做那些了吗？全部都是你一个人在做啊？对。哎呦，好像很辛苦这样。啊，我有一个老伴，因为他是小中风了，所以不可以太过劳动。所以我他只是帮手，我捧下家里鱼头，收下钱这样子，没有给他做点没有这样辛苦的东西啦。有你很伟大。他有一种小中风了，所以啊，我不要给他太劳力。你几岁了？我51了哦。56。51。51。啊，你讲你不要给你的老伴这样劳累，但是我看你走路都一拐一拐这样啊。因为我的脚那个力没有了，那个没有教治了，然后我还要下个月1月开始要去 check up 了，要去中央医院那边拿了 appointment 要去看医生了，然后验血，还有我的血糖偏高一点了，所以没有办法要找事，可是人潮又这里我自己的人潮又不多，老板是你，员工也是你，洗碗也是你。洗碗不用洗碗，这里有员工帮我洗。哦，有人帮你。对。然后大概你准备到来要几点才能卖给人呢？4-5点啊，4-5点。4-5点啊，就可以出了了。等一下我们期待一下你的出品。好的。你不用拿多多给我们，我们要带一点点不了的。啊，可以可以。不要浪费你食物，好不好？好的。
来 ，Sammy 姐，终于可以尝一尝你的手艺啊 ！Try the Nasi Lemak first. Yeah. The smell is there, but the nasi ah, lembek. Yeah. Lembek. 太过软了啦，那个饭。I see the fried chicken very nice. Fried chicken ah. Fried chicken good and crisp, good and crispy. 里面还有汁的哦。啊。你的炸鸡 OK 啊？你有腌制的吗？对吗？有腌制啊！你用那个包装边边的炸鸡粉啊，那个炸鸡粉也是有咸的吗？所以它有味道了，有味道了的。啊、okay, okay. 所以你这边腌制再加那个面粉又咸啊，啊加起来就更加咸。And some of the marinade, so when they use salt, it will become a extra salt. Yeah. Try your sambal. Bye. I want to give you a point.Wow, the sambal. Yeah. Very sweet. Very sweet. 这里的人喜欢好像喝糖水一样。我就是我这里的人，那天我煮到没有糖分，那个他说不够甜了，不够力哦。Is the sweetness? Oh. Yeah, very sweet. 很甜啊，我会改进。But one thing, the portion like this are 11 ringgit. Very cheap.在雪隆一带算便宜了。One thing， 你的这个蛋黄啊，你的这蛋黄已经赢90%的人了。为什么90%的那些人嘛，它的蛋黄啊，外面是灰灰这样的。啊。你的是黄黄，煮到刚刚好了。啊 ，This win already. Yellow. 100%. Check the vegetable. Vegetable. Looks something very different. Just the eggplant ah, they're a little bit hard, but.Can accept ah, because the brinjal ah, you want lembek, 你要给它软啊，它有很多油啊，要makan minyak. Yeah. 啊，对对对。嗯。就是我就不敢太多油了，因为。可以的，茄子吃了油啊。啊。你一开始很多油，你丢进去它吃油。哦。那一下子油不进去好吗？你煮久一点，它慢慢软的时候，它的油又跑出来了，那你就可以把那些油拿起来一点。哦。它会吐回油出来的。Let's check the curry. Check it out for you, some fish. It's not like curry head. Yeah. It's like curry ikan masin. Huh? Yeah. 我们我妈常煮的咖喱干补骨的味道，但是竟然会出现在咖喱鱼头上面。会很咸。不是咸。Why ah? Why the smell come out like the 干补啊呢 ？Okay. First of all.Taupo. Taupo. Taupo, and then she put the cabbage. Cabbage. So all these are related to a kampu curry like that, you know. Oh, so the smell will come. So no problem. You remember like our nyonya curry? We can change a little bit like that. 娘惹，给它那个香料的味道啊，丰富一点。哦，娘惹啦。娘惹。娘惹。nyonya 啦。nyonya. And your curry is too light.太水啊 ！Very very light. Okay, but the taste is like a kampu. Maybe some people will like it. The curry chicken ah,、why look a little bit dark? Okay, I check the sound. They're using the cast iron kuali. So we change to another one more, the white one. White one. So your curry color will look very good. Oh, like that. Yeah.Okay. 用错锅了，铁锅煮出来咖喱偏黑，用 aluminium 啊 ，stainless steel 啦 ，stainless steel， 哦，这样子啊，永景，你 test the taste 先，当然拿黄酒来，拿黄酒来了 哦，你还有黄酒机啊，对，可以，等一下我们来猜一下，好煮的，好。Don't feel the chicken curry smell. Quite hard also. Yeah. 有些你切得太小块了嘛，那个鸡肉很柴呀、啊。很柴呀、啊。Yeah. 哦，这是煮到熟过头啊、哦，是吧？是过很多哎。哦。永景有黄酒鸡啊，你做一点点给我们出来就好了，一点点就好了，不要做多，因为这里我们已经吃不完了，好不好？
黄酒是这样甜的啦。对，黄酒是甜的。Very nice, this one. Really nice. Okay. Good job. This one. 好像在喝酒一样。因为给我看他们放那个酒放蛮多。This is really good. Very good. Really good.最近这个销量比较好一点，这个卖得很好，最近这个销量比较好，顾客的嘴巴会吃的，嗯，有下足料好的东西他们会回来，啊，对对，好像你现在这样呢，你每一天大概可以卖多少钱呢？因为最近雨天也不是很好了，大概是300处这样子，我是下雨的话就够够力，好的时候也是300块，好的时候也是300-400块。做不到那个 level， 上不到那个500。你卖四样东西，嗯，才卖一个300-400块，平均每一样东西才卖几十块了，知道吗？对对对。那你要花这样多时间去准备这样多东西，又没有帮手。很累耶。很累也没有办法，也是要找找钱吃，有时做到也不够买货钱啊，真的。凑买货钱的不够。好像你本身你有女儿还是孩子的嘛？两个女儿咯，一个大女儿是 OKU 咯，啊，小女儿就没有在这里了，是跟着她的这个婆婆啊，她本来没有跟着我。跟她的姑姑。啊，不是她的干爹啊，干爹干妈。哦，跟她的开爷 啊。没有跟我的咯。啊。所以你是大女儿是跟你。啊，大女儿是跟我妈妈咯。她的 OKU 的程度是去到。去到就是他的 level 是到5-6岁这个小孩子这样子了，他今年24岁，可是他 level 是5-6岁。他有住跟你啊？以前有咯，现在就我出来这里做生意，我就没有带他来了。那谁照顾他？我爸爸妈妈咯，爸爸今年90多岁了。你爸爸90多岁了？啊，我妈妈就差不多要70岁了，69岁了。哇，为什么你没有想说要留在怡保？医保老实讲，医生多过病人。哦，那边的市场太小。那个做吃的真的所以你是来吉隆坡，希望可以找到一点钱，嗯，可以寄回去给你的女儿。啊，找多点钱呐、啊，因为我老伴也是小中风的。小中风。啊，所以他不可以做太劳力的东西啦。如果太劳力，他会头晕啊什么啦，所以我就想个办法来改进我自己的食物，然后啊让顾客吃到更多的美食这样子哦。可以啦。啊。他会帮你的，他会帮。我知道他是大厨师。这个你算清楚。其实我在想啊，一个家庭要把小朋友养大已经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啊，更何况是特殊儿童，那种责任那种照顾是要一辈子的。再加上呢，来到 Sammy 这样的年纪，50多岁，各种身体的病痛啊，各种好朋友都来找你啊，但是他依然不能休息，依然要为自己的三餐在那边苦苦挣扎。目前他最想要的就是每一天生意可以有5-600块，足够让他花50-60块去请一个工人来减轻他的负担，维持他的生活，仅此而已。希望我们的付出可以帮他完成这个小小的愿望。哎，嘿，姐买了一个 aluminium 锅给 Sammy 姐煮咖喱。那你知道来到啊，我感觉好像你看，全部人在看着我们做 show 这样，哦，在做 cooking show 这样。那 Sammy 这个给你的，以后你用这个煮咖喱的颜色就美了。OK。我昨天我就有跟 Chef 商量，因为昨天我们驾车下来那个精神也不好啊，想不到这样多东西。昨天我回去啊，我看回这个视频，
你前面这个档口啦、啊，你看等一下又拿西罗马，等一下又咖喱，等一下又红酒鸡，等一下又一大堆，连到六张 sticker， 人家都不知道你是卖什么的，所以你没有那个特点啊。既然你说你想要专注最炒卖的就是咖喱鱼头跟那个黄酒鸡吗？还有那个家乡鱼饼。家乡鱼饼。这里是销量最好的，只是老实讲，做到不够买货，真的做到来每天做到来不够买货钱都不够。这个是事实。买货钱不够，为什么？因为刚才他要买六公斤的小红葱，他都不够钱。九块钱一斤了。所以我觉得问题在哪里呢？因为你们两个人，你的老伴又不大能做，要你一个人在做，你要做的东西太多，你也很难去专注。所以今天你四样东西呀、这个深一点，你这两样卖到完，你的钱还要贴回去这边。对对对。那你要补货，你要补三样的钱，所以你一定是周转不来的。我建议你可以的话，减轻你的负担，因为你本身我看你行动也不是很方便。你就专做，对啊，那个脚膝盖没有力。对，咖喱跟那个黄酒鸡就好了。真的，我跟你讲，好吃的话，一样东西都可以很出名的。所以我们会设计那个前面整大张的 poster， 就是两样东西不了。OK 吗？你的黄酒鸡是没有太多问题啊，因为你用的是干崩鸡，你的黄酒也是人家住家酿的那个没有问题。今天他就把它。毕生所学，哎 ，the best one curry you teach her 啊 ，yes，make sure you only curry fish 啊 ，on YouTube never come this recipe never same with the previous one 啊 ，no first time specialist 啊 ，first time only fish are you sure first time oh yeah, I'm very happy oh alright yeah very happy oh and then I very thanks for you coming help me to do best business、okay.你为什么你的小女儿没有跟你呢？她没有跟，她一出事了，她就中了癌症，然后从小 baby 就开始给人家看，所以到现在她都没有什么认我的。所以以前也算是好像是没有能力养，把孩子送给人家啊。好像就是自己很辛苦这样子啊，因为丈夫又有病癌症。你的丈夫是你和孩子很小就走了、啊、是啊、哦、很小哦，那时候才我的小女儿才一年级罢了。
所以你要照顾大的。啊，我只是照顾大了，因为是他的干妈干爹啊，这样子帮我顾这个小的，然后他就是现在好像当成他的自己的女儿。他自己有来看你吗？有打电话咯，女儿有视频一下咯，就是现在她大了啊，因为她比她的性格比较反叛一点啊，叛逆一点啊。她几岁啊？小的？今年应该19岁。19岁啊？你老公走的时候你几岁吧？我才38岁，那时候我老公42岁。然后过后你就跑出去做工了啊？我就去沙巴了。因为那时候啊，我就是很到接受不到自己啊，然后有一段时间我会染上一个酒瘾，不是酒就是赌，酒跟赌博啊，那么倾家荡产那种？没有，这样子就是没有倾家荡产，我的钱也是没有多了的，因为就是朋友关输了啊，所以参朋友很重要。然后过后你怎样跳出来啊？跳出来了，去到沙巴了，逃离这个西马了，逃离这个西马，到沙巴，去到沙巴那边就做卡拉 OK 了，做经理啦，就是打理了。所以那个时候你们是妈妈桑了？啊，对。你是几号妈咪？哦，没有几号哦。没有几号，然后就是那个酒瘾就没有戒到了，酒瘾在那边一直是这样子喝酒啦，总而言之要麻醉自己啦。然后现在还有喝酒吗？酒也是戒了哦，戒了啊，只是烟不可以戒不了。没有戒，我要开2支我们来喝。哦，也可以的，我也是可以喝的，我久喝一次罢了。我是不要戒，只是因为我做工啊，我是要注重一下我做自己的工作。我就不要去喝酒。哎，你做妈咪，你年轻时候蛮漂亮哦，应该。啊，我漂亮。你要年轻的时候。啊，我可以这样子讲啊，因为那时候的我就是十指不沾阳春水。咩？十指不沾阳春水，我真的我做厨，你叫我做厨师，我真的我做不到。你年轻的时候 enjoy， 要老了就痛苦一点。痛苦一点啦。你跟人家倒反了。啊，倒反了啊，就是所以有时候我做什么我不要想回余宝，因为我余宝的朋友，我每次我见到他们，我很怕，我很怕我会染上以前的路。哦，你很怕你会掺回他们，再走回以前，对啊，再走回以前的路，这样子我很怕，老实讲。所以算是一种逃离了。啊，所以我的老伴也跟我讲，不要上镜头，不要给你所有的朋友知道你在哪里。怕他们会来找你。对。看到的你们不要来找他，给Sammy姐好好过生活，跟你们讲。就是。不会的。啊，总之你的心够定就好了。如果你因为这样逃避的话，总有一天你会染上的。就是如果是说我今天我是害羞不敢哭出去的话啦，我就是站在那个十字路头，我站着等死，你知道吗？我在这里等死。明白。啊，所以我就想希望你们可以帮到我弄好那个食物。让很多人尝试到很美的家里鱼头这样子。如果我们没有来帮你的话，你接下来你要怎样做？我就是不懂怎样做，我就准备再报复了。再回去怡保啦。啊，我就是正准备再报复，看哪里啊。
Let's try， 试试看啦。Let me。觉得怎样 ，Sammy？ 很特别，因为现在这里没有人这样子做。对，真的很特别。它跟普通的咖喱鱼头不一样，普通咖喱我们吃那些咖喱粉啊，葱头仔还有咖喱叶的味道。啊，对。它这里就加了那个叻沙花跟叻沙叶。啊。我们。这味道好像。带一点牛酿，牛酿啊！而且他特地调给比较注重健康的人呐、啊，看了也不会胖、啊，因为他上面没有浮太多的油在那边。啊、对，就你的人也不大喜欢吃油啊。他的那个煎烘啊，我们槟城人叫煎烘，这里叫叻沙叶，他的那个味道啊，他不会太特殊，他若隐若现一点点。如果太特殊的话，他就偏向叻沙那边了。哦。所以他这个拿捏的是算刚好的。啊。How about the fish? The fish okay. I don't. 那个鱼肉蛮有弹性的。啊，它这个鱼是专门给煮家里鱼头的。煮家里鱼头的。啊，一注重家里鱼头是石斑家里鱼头和这个鲮鱼头啦。啊，鲮鱼头。I seldom see ah fish curry put tau pok one. Yeah, in KL it's quite famous. 这可能就是。跟普通咖喱鱼头不同的地方，不过很好啊，打包很细那个字吧。啊，这里的人比较喜欢吃打包。吃打包。啊，对。那个茄子也刚刚好了，那个熟度一咬下去，哇，就软烂。OK 啦，你跟着这样做只是。不会太辣。不会太辣。啊。对，你跟着这样做只是啊，起锅的时候啊，你放一些洋葱。啊。放一些那个薄荷叶上去。薄荷叶。点缀它，给它更漂亮。嗯，薄荷叶也带有一点的香气。啊，对。OK， 它的汤汁酸甜辣咸四样来到刚刚好。啊，一口加一口下去啊，那个浓度啊，咖喱的那个浓度啊，跟那个饭搭配在一起啊，这个真的是下饭的神器来的。相信我们啊，专心做好一样东西，好过你去做到四五样东西。嗯。你完全专注不到。对。Specially designed for you。Oh, okay, okay, very good. So here you can be outstanding. Okay?这一期的主人公呢 ，Sammy 姐，为了脱离过去颓废的生活呢，跟她的老伴两个人毅然而然拿着一个行李袋，就来到了水兰莪的 Sri Gemangan 这里，想要开始新的生活，当小贩。我相信吉隆坡跟水兰莪这种大城市，对很多人来讲的话呢，都是遍地黄金，人口很多。如果来做小贩的话，肯定可以找到三餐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每个人都抱着这样的想法过来的话呢，无形中这里的竞争就越来越大了。尤其是像 Sammy 姐这一对老伴来讲的话，他们行动上不方便，再加上呢，他们也没有厨艺的功底。那个 Sammy 姐说，她以前她是十指不沾阳春水的，所以想要在这里生存下来啊，谈何容易？现在苏姑能做的呢，就是把她印象中最好的牛鸭咖喱鱼头的食谱交给她，希望她可以凭这个食谱呢，在这里找到属于他们自己生存的空间。祝福他们吧。最后，你喜欢这样的节目的，记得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也感谢大家都赞助我们这一期的节目，谢谢你。